不生气了呀？你看你一个大男人，后搁这生闷气。好了哈，你晚上想吃啥跟我说，我给你买去。你会学玩不会？吃啥？你得不断点汗，把你的嘴给吃住了点汗啊！吃啥？我吃炒鸡儿。炒鸡儿？吃个炒鸡儿吃个屁呀！你早点说呀呢，非得等我生气了，会说话这不是？我以后有性格哑巴嘞，奶奶啦，不中不语，行为也